本节课呢，我们再来学习一下利用 AU 这款软件进行声音的录制。对于声音的录制呢，我们分为两种，一种呢我们称之为外录，一种呢我们称之为内录。在这里我们分别解释一下什么叫做外录，什么叫做内录。外录呢是指我们利用麦克风把我们的声音通过麦克风录制进去，生成我们的录制的音频文件。而内录呢，是指录制我们电脑里面的声音。那这两种不同的录制方法呢，都是非常的重要的。我们需要通过本节课来进行学习。那首先，我们来学习一下外录。在外录这里呢，我们首先要确认自己有一个麦克风，你可以是耳机，可以是外置的麦克风。同时呢，还要保证你已经安装了 AU 这款软件。我们在这里呢，首先找到 AU， 在文件这里我们新建一多轨绘画。在这里呢，我们可以设置一下路径，同时呢，我们设置一下我们的位深度。在这里呢，我们选择16位的位深度。我们的音频采样呢，使用48千赫音频采样。在这里呢，我们使用立体声。文件名称呢，我们改为001。在这里，我们单击一下确定。这时候，我们做好了我们录音前的准备，我们就可以来进行录音了。在录音这里呢，以前也给大家讲过，我们可以在这里首先激活一下我们的录制准备，也就是我们的这个 R 键。我们把鼠标在这里点击一下，这时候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 R 键呢变成了红颜色。同时，我们在这里说话的时候呢，这里产生了我们说话的声音的大小。然后呢，我们在这里可以找到这里的录制，单击一下它，我们就开始录制我们的声音了。我们先来尝试录制一下。那下面呢，我就开始说话了。在这里还要说一下，就是我们正式学员呢有一套完整的 AU 课程，大家可以去收听一下。然后那里面呢对 AU 这款软件有个非常详细的介绍。好了，那我们来试一下我们这里的录音有没有录上。开始说，那下面呢我就开始说话了。在这里还要说一下，就是我们正式学员呢有一套完整的 AU 课程，大家可以去收听一下。然后那里面呢对 AU 这块。那这时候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把我们这个录音呢已经完整的录制出来了。同时，我们可以在这里呢找到我们的这个音频的文件，我们可以双击它，然后呢对其进行编辑，同时可以调整这里的音量的大小。好了，我们这里不做过多修改。那这个呢就是我们的外置录音。那除了外置录音之外，我们还要学习一下内录。内录呢有很多同学很好奇说，那我们用内录来做什么？内录其实可以做很多。那有时候呢，我们这个音频文件呢，可能是你在某一个电视里面听到的，或者说你在某一首歌里面听到的。但是呢，我们不知道这首歌的名字，没有办法找到它，我们只能找到这一段视频或者这首音乐，它无法提供下载。那怎么办呢？我们就可以通过我们的内录来录制出来这一段声音。那这里呢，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来把我们从外录改为内录。首先呢，我们需要找到编辑。编辑这里我们找到首选项，在首选项这里呢，我们首先点击一下常规。在常规这里呢，我们找到音频硬件。在音频硬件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默认输入。现在的默认输入呢，默认是我们的麦克风。我们可以在这里点选一下，找到立体声混音。我们选择上立体声混音，在这里呢修改一下它，单击一下确定。这时候呢，我们的默认输入就变为了立体声混音。首先，我们在这里单击一下确定。这时候呢，我们再来尝试一下，我们回到我们的多轨，我们再来尝试一下录制一个音频。我们在这里呢激活我们的轨道2。这时候呢，大家可以发现，当我说话的时候呢，我们在这里没有录制上麦克风传入的声音，也就是说我们在这里呢没有音量。我们在这里呢静音一下轨道1。这时候呢，我们来给轨道2进行录制。这时候可以发现我在说话，但是我们的轨道2没有录制，它录制的呢是我们电脑里的声音。我们在这里呢打开酷狗，我们随意的在这里播放一段音频文件。Same bed, but it feels just a little bit bigger now. Our song on the radio, but it don't sound the same. When our friends talk about you, all it does is just tell. 那这时候大家可以发现，当我们在这里以酷狗的形式
播放我们的音频文件的时候，我们的声音呢被录制了下来。我们来听一下。Same bed, but it feels just a little bit bigger now. Our song on the radio, but it don't sound the same. 那这里就大家应该明白了我们内录和外录的区别。那这时候呢，就有同学有疑问了，说老师为什么在我的编辑首选项音频硬件这里呢没有我们的立体声混音这个选项？那这个呢和我们的电脑系统的设置有关系。那在这里呢，我要跟大家也来详细的讲解一下。我们在我们的开始菜单这里呢，找到控制面板，单击一下它。在控制面板这里呢，我们找到我们的硬件和声音。在硬件声音这里呢，我们找到声音。我们在这里呢，单击一下声音。当我们单击声音之后呢，可以看到我们在这里弹出了一个弹框。在录制这里呢，我们可以找到立体声混音。如果有同学呢，在这里是禁用掉的话呢，我们在这里单击右键将其启动。我们在这里应用确定。那这时候呢，你关闭掉你的 AU， 再次打开之后，在我们的音频硬件里面就可以找到我们的立体声混音了。如果还有同学说我在我的声音这里面立体声混音就没有这个选项，怎么办呢？如果说你是这个情况的话，建议你呢更新一下你的音频驱动。那这样的话，你应该呢就有了这个选项。在这里呢，我是以一个 Win7 的操作系统作为演示。如果你是 XP 操作系统或者 Win8 系统呢，也是在这里进行选择。好了，那本节课我们就到这里，希望大家通过本节课学习会利用 AU 进行我们的音频的内录和外录。知识改变命运，形帅教育。